Hello，大家好，我是建哥啊，又来跟这个建哥说系列了啊。好多人好像很喜欢看这个系列，哎，每次当我不知道要说什么的时候，哎，华硕总能给我提供点素材。这不嘛，上周六ROG 开了一个换皮发布会，而且那个 Tony 开的那个什么显卡，哦呦 Tony， 我错了 ，Tony 老师我错了。这个群殴归群殴啊，咱该说的还得说啊，这个还怕群殴吗？那个上周六呢，这个华硕它在广州开了一个发布会。其实那发布会真的是我觉得又一次刷新了我对 DIY 厂家的下限吧。发布会之前呢，那个华硕那个微博那边我整的我也真的不知道是哪根筋抽的，哇，抄了一个那个苹果的那个发布会的那个海报。哇，真的就是你且不说，对吧？华硕也算是PC 领域界的 No.1 了，对吧？你去抄人家手机 No.1，这个是不是有点掉身价就不说了，对吧？这抄完以后，这个美感，这个设计，哎，我真的是无力吐槽。关键是人家苹果的发布会上至少还有个 iPhone 12发布，对吧？你看看华硕发布会都发布些什么东西？发布会之前呢，我就内幕消息小的就知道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像样的新品，就基本把以前现有的什么主板、显卡、显示器之类的，对吧？换个皮，对吧？重新贴个高达的颜色然后价格翻，也是华硕的老套路嘛，这要不然怎么叫信仰呢，对吧？包括显卡那边嘛，本来定什么1560的那种1660 Super 这种卡嘛，也贴个高达皮，官方定2000，然后本来就已经根本就买不到的这个猛禽3090对吧？它直接定个官方17000这个实际买到我估计的话2万都打不住，估计要奔着3万去了。哎，这懂的都懂另外的话，什么显示器什么主板甚至那个水冷真的是。你说你17800对吧？你买啥不好，你都能买恩捷 Z73了，你去买个那个破烂飞龙我真的不知道说什么。甚至那些其实根本就没人要的那些破烂外设就贴个皮什么的美名其曰3位数999我真的是华硕，你这当你是谁你说你主板显卡卖贵点，咱也就忍了，对吧？你华硕外设做的真的不咋地，这产品经理都被开了多少个了真的是根本没人要呀所以说我这个无力吐槽。最骚一点是，对吧？那个 Tony 对吧 ？Tony 还在会上说一句我们这些高达限定的东西我们只在中国大陆销售对吧？人家国外还要去来我们中国海淘。谢谢这个我们中国消费者是遭了啥罪，对吧？这些东西必须要强塞给我们。首先说一下，我真的不是像什么某些华硕工作人员说的什么，这人就是什么嫉妒极客湾、嫉妒华硕在那喷。首先我是正儿八经是 ROG 的，算是忠实粉丝加用户的，那就不做这种常规的M12AA 这种板子这种什么甚至这种 X299 的R6A 这种板子这种东西我都买了。你就包括路由器，对吧？之前3500的这个八爪鱼也买了当然也是稀巴烂的一笔，我就不想在这吐槽了。那甚至连这玩意，对吧？比八爪鱼还贵的这鸡爪，这螃蟹，对吧？这都买了，对吧？这些产品我都买过，所以说我觉得我真的是站在一个用户的 ROG 的忠实用户的角度说一下这个问题，对吧？如果你觉得我就是来找事的，对吧？那我觉得我们也没啥沟通的，我还是对 ROG 这个牌子抱有一丝的，对吧？希望你做得更好，所以才去做这期视频的。你就说那个 M12E 对吧？我真的我不知道是吧？华硕的主板它为什么现在变得这么垃圾？就比如说主板的话，其实在 Z390 时代嘛，我们说搭配高端嘛，就9900K 搭什么？那基本都是 M11H 起步呀。那平时 97K 基本上搭配一个像 Z390E Z390F 之类的。那个时候像什么技嘉的大雕这些东西真的是那东西就又贵又烂，对吧？比华硕贵还比华硕烂，谁用那玩意内存超也超不上去，什么东西都是的。但是到了这个 Z490 11代 U， 真的我就不知道华硕在做什么了，简直就是在倒退。你像微星的话，它进步很大，那终端的有微星的那个迫击炮，大家也都知道，对吧？2.5G 的这个网卡，哇靠，那个供电堆的也是算是现在唯一能撑1070的这个主板了。然后呢稍微 Z490 的话，还有什么比较便宜的也很不错的，像 Z490 Gaming Plus 什么，就不要说那些高的 Like 这些超神了。然后呢
技嘉的话也进步非常大，对吧？我们之前 Z390 的时候，我老说啊，Z390 Aorus Master 哇，这个东西什么玩意啊？高频内存根本就上不去，4000都无法直接开。就到 Z490 对吧？当时我试过来，技嘉的板子还不是最贵的，只要是个 Aorus Pro A 叉这种2000多的板子，对吧？4264根呢，直接就开机了。反而我们那个最贵的官方标1万的那个 M12E 啊，我真的是2根啊4266的皇家级都开不了机，真的是 Z390时代都。华硕都能轻易做到东西，到 Z490 时代它居然倒退了，而且这个 Z490 时代1万的板子它居然锁功耗，我真的就是我真的不知道华硕在说什么。另外内存超频这块对吧，咱就不和技嘉比了对吧，跟那个被微星耍的，哎呀真的是我真的不知道华硕在做什么对吧。但那个时候华硕你作为一个高端牌子对吧，你不想的对吧，我现在出现产品出现了问题，我不想的我怎么去解决问题，把产品做得更好啊，这样去对吧弥补之前这一波损失的口碑，他想的对吧，我赶紧对吧，反正他可能觉得对吧 DIY 是一个夕阳产业了，我可能觉得赚不了什么钱了对吧，我赶紧对吧那个高达对吧弄过来圈一波钱，圈波高达粉的嘛对吧，那他们觉得我 ROG 对吧无敌的对吧，我只要贴个 ROG 牌子对吧，加2000加3000啊对吧，大家都跟傻子一样的是去买对吧，确实有很多这样的傻子对吧，你出个那个3080猛禽对吧，前阵子刚出了对吧，官方 NV 说是54这个东西对吧，你说你定贵点没问题啊，结果当然我不知道猛禽3080它官方定多少钱，反正我看朋友圈各大甩卖的都是1万多，然后1万多真的都要赶上3090的价格了，对吧？他觉得你看我华硕牌子大，这个傻子多，对吧？这个时候不很捞一笔，什么时候再捞一笔呢？其实我觉得真的这波的3080的这个操作啊，真的是令人非常，我就提到第二件事情，对吧？Tony 的那个3080这个，哎，开来了，对吧？那时候不抽了100个 Bigo 码吗？哦呦，前2天我就看那个动态下面，哇，简直就是大型翻车现场，对吧？都在骂，对吧？真的就是，你说消费者我去买一个显卡，对吧？这不我消费者买一个显卡，这不是一个很正常的东西吗？对吧？你难道3080、3090这种批量生产的东西，你还跟鞋子那样去玩限购？这几个意思啊？这中国消费者这么卑微吗？我只是想以你官方宣称的正常价格去买一张卡。对吧？我还得去关注你这个什么总经理，然后天天看你去什么，又是玩游戏的，又是他妈爬山了，对吧？到处发一些不知所云的一些自拍，对吧？然后还得天天忍受，一直忍到你开奖，终于发现自己还没中，对吧？废话，这虽然说放了100个，但你看看多少个人参加，哦呦，你看看那个底下那个。哇，真的是，我就随便找了2个，对吧？你看人家刚中了奖就甩手甩卖，哇，对吧？这边甩卖，这么我直接卖，对吧？我不要卡，我就要卖这个这个必购码，更骚的一位，对吧？这必购码，对吧？低于1000块的就不要来找我了，哇！这啥？你抽必购码的意义何在？还不就是希望，对吧？真正想买卡的人能买到54买到这个3080嘛，对吧？大家忍了1个月，忍了看你1个月的这个什么，又是爬山，又是玩游戏，又是对吧？跟那些女阿婆去互动，对吧？忍了1个月，结果最后呢，有多少是真正要买卡的人买到这个卡了，对吧？开局晚上100个人，里面拥有10个是真的买卡的吗？90个都是黄牛吧？所以我觉得真的就是说。他所做的一些，这只是为了他涨粉。我觉得涨粉你去抽显卡、抽什么都没有问题，但你不要去拿这种原价购买的机会去恶心大家，好不好？对吧？没有一个这个人抽中了卡、抽中了必购码，他拿去倒卖，就会有多一个人为了买这个卡多花2000、3000、4000甚至5000块钱。那这就是你总经理来 B 站跟我们交朋友的目的吗？我真的非常费解，真的非常费解，对吧？就回到你那个发布会，对吧？你那个卡又说什么限量的什么的，哎呦，我真的是的，对吧？说什么之前的那个2080钛那个猛禽那东西，你不就换了一个颜色吗？哇，贵3000，还美名其曰限量的。那这次那个主板哇，又加了个壳，又是限量，哇，真的就是我们中国消费者就是活该吗？对吧？为什么我们正常买个东西，我们还要求着你？真的消费者这么卑微吗？我真的说实话，其实我看这个发布会呢，其实我心情非常沉重，对吧？因为大家都知道 PC DIY 是一个夕阳产业了，它的需求量越来越差。因为一方面是手机的兴起，对吧？你看现在还有多少人在用电脑玩游戏？什么手机吃鸡、王者荣耀，对吧？已经有多少小孩在玩了？现在包括网吧的生意都已经差了很多了，对吧？好不容易这次有个3080，对吧？提起大家的兴趣了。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3080这么引起关注？
很简单，价格便宜，性能强，就是我们绝大多数消费者去购买数码产品。他不是在乎你什么这个狗屁联名那个狗屁那个东西，他不在乎，他在乎对吧？价格是不是便宜的，性能是不是提升了，这些才是真正吸引人买的。结果你看在3080，当然我可以说3080这个缺货问题对吧，主要是怪 NV 对吧？华硕对吧？不能完全怪华硕，因为别的厂家都有类似的情况，但是我没有见过哪一个厂家，对吧？你去看京东的那个评价，对吧？华硕是不是放的最少的？就这华硕就这点放的这点评价，对吧？你看我在这边贴了，连续5个人，对吧？他为什么这个人他连续买到5个？不知道，对吧？懂的都懂，我们就不多细说。消费者需要是以便宜的价格买到性能提升大的产品，这样才会去刺激消费者，对吧？去购买 DIY 产品。那结果你看现在搞的，对吧？他不想着如何去增加产量，对吧？去买到549的卡，他想的，对吧？对吧？我这 DIY 不景气了，对吧？3080、3090这波发布，对吧？大家还有关注，还在用电脑去玩游戏，可能等到4090的时候嘛，对吧？那可能大部分人都去用手机玩了，对吧？可能手机甚至能玩3A 了，不需要用电脑了啊。所以那个时候可能你再去割韭菜，什么卖2万3万的卡，可能没人买了。所以我这波3080这一波，我不宰你们韭菜，我什么时候宰？哎，所以是真的是太难受了，太难受了。所以我关键是现在行业的老大华硕，他都已经，我觉得他这样做的，我觉得他可能就是觉得 DIY 这个生意真的没什么可做了，夕阳产业嘛，最后宰一波捞一波，韭菜割一波就跑。那明年4080、4090发布的时候，对吧？太遥远了，我们先把3090的韭菜割了再说吧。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哎，真的是讲的有点乱，因为真的是又气愤又感到悲哀。真的我不知道为什么 DIY 现在已经，对吧？一个是讲价格、讲性能的东西，现在完全成了拼外观、讲信仰、割韭菜的一个产品，对吧？也是，哎，我不知道华硕的台北那边总部人能不能看到我这个视频。真的就是一个 ROG 的玩家，一个粉丝，一个忠诚粉丝，对我所热爱的品牌的一点真的说点心里话吧。能听则听，不听的话，我也无所谓嘛。毕竟嘛，商业公司嘛，粉丝都是没用的，对吧？赚钱才是第一位的。真的讲实话，9代 U 的时候，那个时候用过非常多的华硕的产品，但是到了11代 U 的话，确实，哎，华硕产品用的越来越少了，这是一个事实吧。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那有观众别忘了点一个小铃铛和点一个赞啊，因为我们是全职 UP 主嘛，这对你们的点赞和投币对我们非常重要。如果想了解更多的电脑资讯的话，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潮玩客 CLK。那想要购买电脑的话，可以来我们的淘宝店铺潮玩国度数码或者淘宝搜索商品潮玩客。这里是潮玩客，我是剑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